吃啊。嘴巴要张大点，这是水果，知道吗？我不是面。你换个勺子吧，你那勺子把人家嘴巴弄大了。真的呀，我这个尖好刮。那我下次给你买个尖的小的铁勺子呗。我这个拿着喂面条，我觉得很累、啊。我就喜欢用这个。那嘴又没有那么大。他不张开嘴，正好撬开了。坐直来，看爸爸给你拍录像，你这个样子像什么？哎，坐好。就表现要好点。吃要有个吃相，对吧？坐要有个坐相，对吗？嗯。嗯，跟爸爸笑一个，哎，来，我们打个啵儿，啵，为什么皱个小眉头呢？吃的辛苦吧，多好的日子啊，亮亮！想睡就有人哄，想吃就张嘴，想穿就伸手。这次买的这个果汁好甜哦。它就是小孩喝的果汁嘛，他们可能不喜欢酸的吧。嗯，